生个丫头片子还敢耀武扬威，让婆婆泡奶粉，我看你是皮痒了。我乳腺炎高烧39度，婆婆却怂恿老公来打我，甚至让老公必不准给我生活费，以后家里一切物品都 AA 制，直到你生出儿子为止。我看透了这一家人的丑恶嘴脸，只是略施小计。婆家赶紧跪地求饶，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我和高翔是大学同学，从校服到婚纱，当初结婚有多少人羡慕，说我们是理想爱情照进现实。因为感情深厚，结婚的时候我对男女双方的礼数非常宽容。婆婆抹着眼泪一卖惨，彩礼几乎没要，她爹死得早，我一个人把她拉扯大不容易。你看我手里只有1万块钱，凑个万里挑一吧。虽说我们俩都有工作，并且我的工资远高于他，但我爸妈心疼我们俩没房，特意将爷爷留下的老房子装修，给我当陪嫁房。还是你小子有心机，没费什么力气，房子和老婆都有了，羡煞旁人啊。婚礼上有同学调侃我们俩，谁知婆婆听到了，居然非常不高兴地大声反驳，那是我儿子优秀，小姑娘自然愿意倒贴，也要嫁进我家，别说杨倩了，就是更漂亮的咱也不缺。这话一出，我和爸妈黑了脸，可婆婆丝毫不觉得自己失言。婚礼就这样磕磕绊绊地办完了。总体来说，婚后生活还是比较幸福的，唯一麻烦的就是婆婆，她3天2头犯病，不是腰疼就是头晕，每次必定要从老家来城里找儿子。我陪着她上医院，从里到外检查了好几遍，医生说她身体壮如牛，反复迂回。婆婆终于说了真话，我就是希望来城里和你们一起生活，一看到儿子，我就什么病都好了，行吧？新婚生活被人横插一脚，我也只能忍了。和婆婆住在一起后，各种不方便开始显现。你怎么那么多衣服，还有包包，是有几个身子穿啊？那天回家，我衣柜里的东西被翻出来，扔了一地。婆婆嘴里嘟囔着，一脸嫌弃：妈，我是做销售的，见客户对着装有要求，再说公司报销置装费。看着满地狼藉，我内心一阵愤怒，但还是忍着气没发火。谁知婆婆更不高兴了，都结了婚的人了，还不知道节俭，不仅仅是衣服，还有那些成堆的化妆品。我向她解释，这些都是我自己的工资买的，没有花高翔1分钱。但婆婆不以为然，什么你的钱他的钱，最终你的工资花没了，不还是要找我儿子要吗？不还是我儿子吃亏？您儿子是我老公，他挣钱给我花也是天经地义的，这有什么好说的？我忍不住对了回去，谁知婆婆火冒三丈，当即又哭又闹，高翔夹在中间，进退两难。实在不行，请你妈回去吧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俩给撕破脸不可。当天晚上，我严肃地和高翔谈了这个问题，高翔说考虑考虑。然而就在这节骨眼，我怀孕了。哎呦，我终于盼到我的大孙子了。高家3代单传，杨倩，你可要争口气啊！这下婆婆说什么也不愿意回老家了，她要让我在她眼皮子底下把大孙子生下来。不仅如此，她成天求神拜佛，祈祷我生个男孩，还请来神水让我喝，让我哭笑不得。说实话，相比男孩，我更愿意生个软萌的小公主。可是婆婆和老公都眼巴巴盼着肚子里是个儿子，10月怀胎，我果然生了个小公主。高翔虽然失望，但好歹没他没敢表现出来。婆婆就不一样了，她端着鸡汤的手瞬间就缩了回来，一屁股坐在产房门口，嚎啕大哭。我的妈呀，
这是要绝了我们老高家的后啊！这种行为让刚刚生完孩子的我崩溃不已。没等我回过神，婆婆冲我发难了，出了月子，马上备孕二胎，什么时候生出儿子，什么时候鸣金收兵？不，我有这个女儿就足够了。我狠狠瞪了一眼高翔，当初我们结婚时候就说好，无论男女，只生一个小孩。老婆，我妈说的也有道理，哪个男人不想要儿子？女儿有啥用？呵呵。他也算是上过大学，受过高等教育的，居然说出这种蠢话，我蒙圈了。你要不要脸？当初是怎么答应我的？你忘了？我狠狠捶着床铺，伤口还在剧痛之中。婆家居然这样对我，这不是落井下石吗？因为我态度的强硬，那母子俩暂时消停了。真正的痛苦从出院回家坐月子开始了。因为婆婆拒绝做饭，我连吃了几天外卖之后得了乳腺炎，疼得几乎要晕死过去。老公，奶喂不了了，你快去买点奶粉吧。真是事多，那个当妈的不喂奶，浪费钱，这是你造成的，钱必须转给我。高翔骂骂咧咧，好歹把奶粉买回来了，可他却说不会泡。妈，您泡泡奶粉吧。孩子饿得直哭呢，我只好求助婆婆，谁知婆婆当场就发作了，真是个尖懒耸毒的婆娘。坐个月子整天就知道躺着，啥也不干，指使起婆婆我来了。我在床上动弹不得，乳腺和伤口剧痛无比，从未如此无助过，只能和孩子一起痛哭。骂了快半个小时，婆婆终于拿来了奶瓶。孩子吃上了奶，他还不依不饶地站在床边继续骂着，生不出儿子还那么嚣张。当初我儿子真是瞎了眼，才找了你这么个倒霉媳妇。不仅如此，当我从网上找来通乳师，因为治疗乳腺炎疼得撕心裂肺时，婆婆又有话说了。坐个月子花样那么多，不花钱难受。儿子啊，开家庭会议，以后日子不能再由着你那懒媳妇过了。当天晚上，他提出以后过日子 AA 制，言明我这样的女人根本不配花他儿子的钱。你自己生的赔钱货，奶粉你自己买，要花钱做什么治疗也花自己的工资，休想连累我儿子。呵呵。此时此刻，这奇葩的婆家人在提出多么奇葩的观点，我都已经习以为常了。要是你执意不愿意生儿子，那么高翔还得攒彩礼再娶一个，反正不能为你花一分钱，除非你改变主意，愿意生二胎。婆婆得意地看着我，仿佛已经找到了拿捏我逼迫我的法宝。谁知我微微一笑，行啊， AA 制就 AA 制，你可别后悔。第二天，孩子要到医院做儿保检查，我想最后再给高翔一个机会，毕竟那么多年，我对感情还存有幻想。你要跟着我一起去吗？高翔看了一眼他母亲，又看了看女儿，唯唯诺诺地表示了拒绝。这丫头我本来就不想要，你是他妈，你自己去吧。行。我的心这次彻底死了。我默默收拾了东西，叫了一辆车，直接回到我爸妈家。这什么人家呀，真是太过分了。生的女儿不是他们家的血脉吗？这日子不过了。我父亲义愤填膺，母亲则直接哭了。他们坚决要讨个说法，被我拦住了。我先好好做完月子再说。放心吧，有他们好受的。接下来的月子，我在娘家做得很舒坦，婆家连个电话都不打来，恐怕还沾沾自喜，觉得我柔弱好欺负吧。月子做完，我恢复了精力，回到我的婚房，进门第一句话：你们把这2年欠我的房租结一下吧。那天是周末，那娘俩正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半个月不见，房间乱得像个猪窝，还知道回来呀？想通了没有？没想通生儿子的话，这个门我们都不想让你进呢。婆婆斜着眼看我，嘴里的瓜子皮啪啪
往地上吐。他儿子不吭声，眼睛只盯着电视。早就跟你说过，嫁进我家最大的任务就是生儿子，要是生不出来，别说钱没有，你这人我们都不稀罕要。我走进厨房，油污弄得到处都是，冰箱里娘家亲戚送来给我坐月子的鲍鱼海参，被他们俩吃得一干二净。呵呵，在我回娘家之前，他们曾经和我强调过，家里的所有物品都必须 AA 制，他们不碰我的东西，我也不准吃他们的。回来就别闲着了，你去买点菜，回来做饭吧。孩子可别指望我给你看，我不看赔钱货，要看也可以 AA 制，你付我钱。我就静静看着他们俩装蒜，默默从包里拿出一本房产证和购车发票，扔在桌上。结婚2年，你们俩的房租和租车费给我结算一下。那母子俩愣住了，不知如何搭话。半天高翔反应过来，斥责我想钱想疯了，你有病吧？什么房租，什么租车费，这些虽说是你的，但我们是夫妻啊，但我们是 AA 制的夫妻呀，不是你和你妈说的吗？你们花你们的，我和我女儿花我们的，那你开着我的车，住着我的房，不付钱吗？随后我给婆婆他们俩算了一笔账，我的140平陪嫁房，1个月租金3600，他和他妈2个人1个月2400。车嘛，我怀孕之前我们俩轮着开，怀孕后一直是你开，1年时间算你15000吧。总的算下来，这母子俩需要给我72600元。我也说明了，这已经算是友情价了。房子是我爸的名字，你们的房租我会打给他，车是我的名字，租车款给我就好了。看着面前目瞪口呆的2个人，婆婆又想坐地开哭，被高翔拦住了。老婆，你这样做就不对了， AA 制又不包括房和车。谁说的？房和车是大头啊，你一个男人没有房和车，娶上了老婆还敢叫嚣着 AA 制，我有什么不好意思收的？我盯着这俩蠢货，眼神中满是笑意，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感觉，不错吧？哎呀，我们错了，收回这句话还不行吗？一家人就别计较了，我凭什么不计较？我不但要计较，你们这种垃圾家庭，我还要清理门户呢。说完，我从包里掏出第3份文件，那是一份离婚协议书，孩子抚养权归我，他需要每月支付抚养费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离婚？你可想好了，你这种生了孩子的女人可没法再嫁了。婆婆哭丧着脸，她以为我不敢，殊不知我早就下定了决心。我嫁不嫁的是我的事，我有车有房有孩子，嫁不嫁都开心，至于你们吗？我看了看已经面色惨白的高翔，一把夺过了他手里的车钥匙。你们要想再找一个有车有房，不要彩礼，还能包生儿子的儿媳，恐怕难度就大了。当天我把那母子俩赶出了我家，看着相互抱怨的2个人，我心里从来没有那么畅快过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《真情人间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